的律师永远没有办法进到法庭去开庭的，因为他进到法庭去开庭的时候就会啪康了，他只能去调解，懂吗？他不能够打官司，他要怎么处理这个问题呢？他就是把你的案件再交给别的律师来做而已嘛。那他会怎么样子跟你讲的？他就会跟你讲说啊，介绍一个律师给你，这是我以前地检署当检察官的时候的学弟，哦，这是我以前在哈佛念书的学弟，这是我在史丹佛念书的学弟，这是我在大头佛念书的学弟，总是要传承嘛。他就会这样子跟你讲，你是不是就觉得他逼格很高？如何找到一位正牌的律师？根据身处立功看到一则新闻，有一个很有名的李克义律师，好像是一个假的律师。那到底什么是假的律师，什么是真的律师？在你遇到法律问题的时候，你要怎么样子找律师才不会找到假的律师呢？从世俗的定义来讲，所谓真的律师，按照台湾的法律，就是要国家考试及格的律师，或者是法官、检察官、学者转任的律师，然后登入律师工会才可以执业，这个才叫做真的律师。如果你不是国家考试及格的律师，你也不是检察官、司法官转任，你也不是学者转任，你就是假的律师。那假的律师如果从事律师的业务，就是犯罪行为啦。大家一定会担心说啊，眼前的这个律师够不够专业嘛？你会觉得假的律师比较不专业，真的律师比较专业，那你就大错特错啦。原因是因为法律是不科学的，你根本没有办法判断这个人专业与否啊。但是它又是一种伪科学，所以它还是有一定的技术门槛在。就算是真的律师，他可能假出一个不专业的东西，你就会觉得他很专业。一个假的律师跟你讲出了一个很专业的东西，你反而听不懂，你反而觉得他很不专业。所以你所期待的法律专业这个东西是无法辨别的。第二个，直观上面的感受，你觉得什么样子的人会是假的律师呢？ AMG 吗？ AMG 没错，质感嘛，他是假的欸，我考他都考不过，你怎么还会觉得他质感高？因为他开 AMG 嘛。假的律师价格比较贵吗？对，没错，假的律师价格会比较贵，他必须要去凸显出他的身份地位不同啊，所以他要去经营他的人际关系，他要买一些有用的东西，像啪哩啪哩的西装、昂贵的阿玛尼墨镜跟 AMG 套件的车，他还觉得这种车子还太便宜了，我们连买这种车子的钱都没有，只能买给小朋友，自己都没钱买车。你看，这就是高价值跟低价值的差别。你就觉得我们是失败人士嘛？你就觉得他们是成功人士嘛？因为你的判断基准就是这么的世俗啊。那这个东西我们也不谈，这个钱反映在什么样子的价值上面，这就是我们要跟你讲的第三个。因为他认识谁？他帮那个名模打官司啊，他认识很多有钱人呢，有钱人的质感比较高呢。你是不是这样子想？所以人际关系嘛，那人际关系假的律师通常比真的律师好，是这样吗？从你的观点来说的话，就是你怎么认识这个人嘛，所以通常你会遇到假的律师都是人家介绍给你啊，你也没有意识到他就是假的律师，然后你就请到他了，你就是这么的线性思维，所以你就被骗了。第四点，假的律师永远没有办法进到法庭去开庭的，因为他进到法庭去开庭的时候就会啪康了，他只能去调解，懂吗？他不能够打官司，他要怎么处理这个问题呢？他就是把你的案件再交给别的律师来做而已嘛。那他会怎么样子跟你讲的？他就会跟你讲说啊，介绍一个律师给你，这是我以前地检署当检察官的时候的学弟，这是我以前在哈佛念书的学弟，这是我在史丹佛念书的学弟，这是我在大头佛念书的学弟，总是要传承嘛。他就会这样子跟你讲，你是不是就觉得他逼格很高？谁知道他根本就没有律师行，你只在意眼前的这个人有没有经验，眼前的这个人是不是很懂法律而已，你根本不会意识到这个人会不会去开庭。所以我们是知识型频道，我们要跟你分享如何找到真的律师，这是律师证书嘛？那个应该可以查吧？可以上法务部律师查询系统去查，网站在这边，你自己去看，打他的名字总行了吧？像恩楚立功，你打恩楚立功绝对找不到的啦，我姓许，懂吗？所有的这个知识型 YouTuber 都告诉你可以用这个方式查。问题来啊，恩楚立功也跟自己的好朋友讲过这件事情，结果第二天早上他说他打陈水扁、谢长廷、苏贞昌，结果发现都找不到，这代表什么意思？各位观众朋友，你也上法务部律师查询系统去搜寻，真的找不到，那就奇怪啦。我当然知道可能是太久以前的事情，所以他没有建档，但是你这样子，你这个法务部的系统就有问题了嘛，这个系统就找不到真的律师和假的律师啊，所以单靠这个系统好像也没有什么搞头。
那第二种方式是什么？去他事务所。去他事务所没有用啊，我他妈装潢一下，写个恩楚立功法律事务所，你也可以来啊。最多就是我犯法，警察到时候来抓我而已嘛。但是我在骗你钱的时候，你也不知道我在骗你钱啊。更何况我搞不好跟别的律师配合啊。如果我是假律师，我也可以去真的律师的律师事务所里面接你的案件，再把它趴给真的律师啊。你也没办法考究起啊，这个方式是没门的。那怎么办？就只能被骗了。还有一招啦，就是你上司法院的判决查询系统去输入这个律师的名字，你就可以看到有一些案件的判决上面有写这个律师的名字的判决就会秀出来，那你就可以看到，这个律师既然出现在判决上面，既然出现在裁定上面，代表说他应该有去法院开过庭，他应该是真的律师啊。你顺便还可以看到这个律师有没有你所谓的经验嘛？假设说你一搜寻发现这个律师的判决数量很少，那就算他是一个很老的律师，代表说他打的官司很少。那如果你一搜寻发现说这个律师判决的数量很多，那你会觉得他是一个很有经验的律师吗？那倒也未必嘛，因为他搞不好就跟恩楚立功一样，都是同事去开庭啊。举个例子给你听，例如说你今天委任恩楚立功帮你去打官司，搞不好恩楚立功也是请同事去处理而已啊，恩楚立功自己也不会去开庭啊。官司打赢，恩楚立功就传讯息给你啊，经过我们一番激战，好不容易打赢了，官司打输我们就说上诉。我跟你讲，我换一个律师，我们这个律师年轻没有经验，我再换一个律师给你，反正永远都不会损及到我的真身嘛，这不是跟假的律师一模一样嘛？所以真的律师有的时候也会做假的律师在做的事情。是装模作样而已嘛，只有秀名字出来而已，这个也都很难讲，无从验证。所以数量多还是数量少，它只是一个辅助的参考基准啊。就好像你今天你走到了一家律师事务所，眼前的是一个年轻律师，就像恩楚立功一样，大家都说我是年轻律师，你觉得我年不年轻？这是比较急嘛，我自己觉得我的心态跟身体上面都保持的还蛮年轻的嘛，但是实际上面我确实也还蛮年轻的，我78年是的。那你要说我是年轻还是不年轻，以律师来讲我算是年龄偏轻没有错，但是你要说我真的很年轻又有点不要脸了，我都已经快35岁了，对不对？这好像又有点不要脸。所以年轻与否那个是你的直观判断嘛，你在意的其实是经验多寡。那经验多寡这个东西要怎么判断？无从验证。对啊，对你来讲又是无从验证嘛，所以你又被他海削了一波。你一定会问说啊，律师你有没有经验啊？啊，他没有经验，他会跟你说他没有经验吗？他有经验，他也会跟你讲说他没有经验吗？不可能嘛，他一定都跟你讲他有经验的嘛。所以你讲这句话就是等着被削而已嘛。实际上找到一个真的律师，你心中定义的真的律师，我建议你还是要走出门，不要在家上网，每天看 YouTube 就觉得恩楚立功比较厉害啊，懂吗？你就去现场问他，律师我要打官司请我要多少钱，问这个问题就好了吗？对不对？有那么难吗？还有别招可以吗？不然提供你一个更方便的啦，你就去考试院下载最新一年的律师考题，司法官考题，然后你下载下来，然后你就走到离你家最近的律师事务所，放在那个律师的桌上，然后跟他讲说，律师我要跟你单挑法律，随便拿一题出来跟他那边写，写30分钟之后拿去最近的大学找大学法律系的教授帮你改题目，看谁的分数高嘛，验证他是真的律师还是假的律师嘛，直接单挑，一言不合就单挑，敢来挑战，来台中找恩楚立功，恩楚立功跟你单挑法律。汽车已启动，请系好安全带。我们业界良心跟你分享完了，录完了，我要离开了。有种来单挑法律，所以我就拿那个司法考试的考题再去找别的律师写的怎么样？你的意思是说我先写完，然后你再找别人去写，然后比较一下，对，看谁写的比较好。哦，这也是一个方式。各位观众朋友，今天我们的摄影师总算上线了，他想到了一个第四个验证的方法，你可以用这个方法来看看眼前的律师到底厉害不厉害。